你若再不行缺善礼，我便自己摘下了。好。你呆站着作甚，还不过来帮帮我？好。你这官确实有些分量。官人难道没有什么话要与妾身说吗？只怕我说的话有些不中听。妾身听着。再过几日，我便要随军出征了。妾身知道，阿爹和阿兄也要去。官人想去吗？想。大喜之日，本不该提这些杀伐之事。可是我担心今日不说。妾身知道，官人说的是真心话。官家要北伐燕云了，阿爹总是担心，可阿兄很欢喜，官人也该是欢喜的吧？燕云之耻，刻骨铭心。大好儿郎谁无一分？官人可知，北伐燕云最紧要的是什么？那自然是粮秣、给养、兵马。得从河东与河北两路出兵，使得契丹东西不可相顾。这第一桩要紧事，是官人务必要活着回来。如今的世道，咱们做女子的，是万没有从一而终为你守寡的道理的。所以你若不肯我过了门便抬着嫁妆改嫁，自家头顶上绿油油的，便最好活着回来见我。这第二桩要紧事，是阿娘说的。岳母大人有何吩咐？阿娘说，趁着你和舅舅整顿行装还要些时日，抓着你为赵家留个后。压境，京师居然不惜列境。人太多了，转瞬恐会生出乱子，需早做准备。这条路被堵住了，绕路吧！
大爹，火太大了，这人手不够啊！你指挥的4个队，现在还能动吗？我差人把他们调过来。大将啊，你亲自去。我，那宫里着这么大的火，你是里外都能看见，恐怕外城现在早就乱成一锅粥了。你带着你的4个小队，接上去，看见杀人劫财的，当街剁了。还有，枪，那这儿有我呢，做好你的事情。这是军令，备去遵命。来人，在！你抓个人过来问问，谁看见天子了？快去！难道是谁？这不是杜预家的赵小郎吗？小郎不去杜预身边伺候，却来扫洒家的晦气。说，看见天子了吗？到处都找不着光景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官家你在何处啊？去把那边去找，快点！地下找到了！地下找到了！快！火马！臣是为新军马步军副都虞候赵弘殷前来救驾。官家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火是天子自家放的？内侍省左班副都知蒋平是这等说的。官家命内侍们搬了12桶猛火油入殿，泼洒完了之后，是官家亲自点的火头。这是乱命，蒋平如何敢奉诏？蒋平说，官家是跪着求他的，说想死的体面些。蒋平是侍奉先帝的老人，一时心软，这便糊涂！天子欲弃天下，做臣子的岂有不死谏的？焉恕小人，还说什么心软？那最后又是谁救下了天子？他自己怕了，不肯死了。令公明鉴。奉国君之事是你家大郎所为，让他来老夫这里如何？怎么，不愿意啊？末将领命，替犬子谢令公恩惠。所有车辆居所停靠，行人靠右，各自回家。大郎好威武！
他娘的，出外差终于回来了啊！赶紧帮忙，兄弟们，辛苦了！把马车围起来。在下侍卫秦军马步军第18指挥赵匡胤，请足下移步下车。是杨光义叫你来的。杨光义乃是我的结义兄弟，赵红英是你爹。你认得我爹？我要见令子。家父现在正在宫中，那我便去宫中见他。宫中戒备森严，家父虽是侍卫秦军管军，但也不能坏了规矩。现在都已经是什么鬼样子了，还讲个求规矩？啊！你受伤了。好，我带你去。各位贵人吉祥，下官詹南。如今城里这几日是人心惶惶，传闻张彦泽的兵正沿着汴河过来。哎，这城里头倒也是有兵，但群龙无首，不知道是门神还是祸害。哎呀，就连下边的洒扫杂役啊，这几日也都一个个不见了踪影，还要劳烦各位贵人们自行安置啊。那日常肉蔬米麦一应供应，应该让寺里谋筹送进来吧？上官现在都没了，待明日下官去寺里砸开库藏，看看还有没有盈余的躺钱。只是如今这城里大乱，怕是有钱也买不到东西。哎，等等，方才你说砸开库藏？是啊，库藏的钥匙在四成的手里。哎呀，7日前便跑了，权且只能先砸开，就是砸开以后，也未见得里边有银。银钱我们有，詹军可否代为采买？哟，小郎君有所不知啊，这城里的市集啊都歇了市，要是少买一些，还能挨家挨户的高价去求得。几百人的吃穿用度，却是不易为之。石秀大人莫看我，卑职只是一名武将，平时也没做过火头军，这类事情。还请跪上通禀，我要拜见冯令公。契丹主已到了腋下，桑相公专程来与令公讨个主张，如此大事都还没个章程，天子却又自家在宫里放了一把大火，时局危殆，令公需早做决断。什么主张？决断什么？官家靠不住，天下人皆仰赖令公的。要做天子的是杜重威，主张也好，决断也罢，该管他去要。这杜重威阵前降敌，致使河北沦陷，局面崩坏，如此人品心术，何得以为人主？国乔寓意，何人为人主啊？说与老夫听听。令公，官家欲弃天下，此非令公之过也。改乱归正，以复大行皇帝统序，此其实也。三国桥，你走吧。令公，莫要等老夫骂出声来。王大进者，令公也。
桑相公，大郎，你们2人候在此处，不要乱走。是。冯令公，赵红英到了。末将赵红英见过令公。陛下如何？安置在自德殿，敷了些汤水，已经睡下了。看顾得紧一些。诺。你还有事？人在哪里？省外后进。带他进来。令公怎么说？你带他进去吧。我带他进去。没错，令公命你为带玉器械的中书门下侍卫指挥，堂札以下，自即日起，每日来此站班。来这儿？哎，启禀令公，卑职昨夜巡街，路遇此人，他声称元朗，卑职在。中书门下与你的堂札，你父交与你了吗？谢令公提拔。卑职乃河东节度使司藩汉马步军孔部官郭荣，拜见令公。你是郭文仲的儿子？正是。何时抵京的？昨夜晚间，与吴越国使臣一道。吴越使团。张太尉的兵占了华州，兵逼陈桥，卑职被迫绕道，却在途中遭腋下牙兵截杀。偶遇吴越使团，幸为其所救，才得以安然来京。吴越使团知晓了你的身份吗？不曾。卑职知道厉害，途中一路诈睡，不曾与他人言语。文仲自家读书少，调教儿子还算用心。小子不敢当令公谬赞。你担了天大的干系，一路波折，冒死入京，所谓何事啊？实在是卑职之罪，手下兄弟懈怠，连人什么时候走的都不晓得，还请大师含含责个。2个大男人看不住一个昏睡多日的病人，你这兔死扯我干嘛？人没了，终须得有个说法。哎呀，你别说了。哎，贵官不必挂念，此事本就怨不得贵上下啊。天子失德，河北沦丧，乾坤败坏，上下失序，乃至火焚宫禁，京师一日3惊，公卿贵庶皆不得安。令公数10年，背负天下人的期望，临危之际复向庙堂，此乃社稷之幸也。于此危急存亡之秋，正该效仿武侯诸葛亮之风范，承先帝临终托付之重任，像伊尹、霍光那样行使权力，辅大统于征朔，扶皇妻子石重瑞继承皇位大宝。诛奸佞，却北国，正朝纲。若有令公在京城主持政事，太原军民、刘令公以下，都愿意追随，甘为驱驰。你
这一番话是太原令公教你的，还是你父教你的？这是卑职昨夜入宫，巧遇宫中失火，京师大乱。这只是卑职的粗浅之见。小子好胆！令公，国势衰微，卑职不敢不直言以见令公。幸好是出自你自家的见识。此番话若是出自太原令公，此刻你已人头落地。后生，你太嫩了。刘知远起自蓬蒿，久立祖武，什么没有见识过，什么没有经历过。他若是想当渔翁，不会如你这般直白难看。说实话吧，刘令公与家父命卑职向令公讨一句实话：天子还可不可使？京师还能不能守？不可视，不能守。刘令公问：大事如此，河东该何去何从？令公可有所思？他本是天下第一能等之人，等了一辈子了，还在乎多等这点日子吗？起开，你碍着我了。哎，你方才就没理我，到现在还生气呢？你是王子，我是伺候你的婢子，哪里敢生主家的气？我家婢子果然不同，连气性都冠绝东南，力压巫山。哎呀，莫要生气了，是我不好，我给你赔不是。你若是厌了我，不妨早点与我说，此番回转，我便跟我阿兄一起回岛上，守着我阿娘，好歹不用终日看别人脸色度日。好，此番回去，我就随你一起上岛，一辈子摸鱼捉虾，做个逍遥岛主，再也不用理会什么吴越，什么汴梁，也不用再看见那些两脚羊的烦心事了。那是我家的岛，凭什么你当岛主？那，你当。啊！哎呀，好了。今天不让你说话，是我不好，你不要往心里去啊。本来就是，好好的人弄丢了，问也不让问，说也不让说，这又是什么道理呢？这人啊，是自己走掉的，自然不用问。什么意思？这个人的身份很是古怪。杨光仪他们在陈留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注意起他了。水秋公和三哥心里都有数，只不过他们俩谁都没点破罢了。这中原的事情啊，诡异、邪门，少问些，便少担些干系。所以最终大家都没有点破。你们所有人都看得明明白白的，只有我一个人糊涂，还在这里瞎操心。
郭某不过后生小子，胡言乱语。桑相公却是认真的。老夫倒宁愿这满朝文武公卿都如这胡言乱语的小子一般。这是时势，人力所不能移也。官家自家都要弃了这天下，令公这又何苦呢？你也以为我是为了官家？难道不是吗？众人高歌劝进之时，令公怀抱幼子，闯出宫禁。如今众人皆曰当行费力，却又只有令公还在辛苦维持着他。老夫没想那么多，就是觉得不公平。不公平。当今陛下兵强马壮之时，众人恨不得遥之顺之。如今他众叛亲离了，你们又恨不得万方之罪，罪其他一人，好让你们这些忠臣良将换一个神主牌位，便能安心再享荣华富贵。如今眼见大难临头了，一个个又把朝廷社稷挂在嘴上，恨不得即刻一锁子绑了大晋天子，纳于契丹天子做投名状。人须有自知之明，老夫自知担不起这个天下，但我知道有人能担，但他未必愿意这个时候来担。着火敲一晚上钟，今早又一直在敲钟，真的是有点烦了。吃饭。快去，把我的朝服拿出来。朝服？我自己去吧。不吃了。主公，天子训位至文。朕信赖先帝之灵，司首披击，朝夕寝门，未使少谢。然治伐德薄，有亏甚道，不足以承祖宗之宏烈。今以朕昏悔，致骨肉多余，藩围勾信，宗嗣堕泯。仰观俯察，祸难多积，七庙将坠。元纪元心，善待非一族。天之历数，时有所归。握尽悬殊，允及民哲。朕虽昏昧，亦知运命攸归，自当训位别功，尽善于幼。一唐虞宋齐故事，言宗社之算，达变通之命。照临广土，抵随万国，用保天修，无替二皇之伪劣。兹尔中外
提振志怀。开运3年腊月17日。训位于右。谁是右？古来禅让必有其贤，岂有糊里糊涂一个“右”字轻轻带过的？这算什么禅让？桑相公，陛下不方便明说，这是请公卿自决呢。岂有此理！既是禅位，是外禅还是内禅，总要说个明白。岂有君主必位，新君由臣子决出之理？是啊，是杜令公，还是七郎君，总要有个说法。是啊，荒唐！你们这些人怎么能这样？小郎，神爷，水秋公，我吴越40年来，是的便是这样一群大吗？我不知道你是哪位相公，看你的班序位置，大约应该是位相公吧。然则，我还是要问一问，你当真是天子的相公吗？你们，还有你们，当真是大晋天子的臣子吗？你们居然站在这里，议论天子之位应该禅让给谁？天子，这是要逊位啊！你们该问的，该关心的，难道不是天子为何要自弃天下吗？这位吴越的少君，本朝遭逢大变，时势危殆，天子自逊大位，实在也是情非得已。朝中公卿文武，并无佞臣贼子，奈何大乱将起？陛下逊位，也是为了体念苍生，眷顾天下。可你让我们怎么办？天子逊位，神器更易，满朝公卿竟无一人劝谏，无一人眷留。桀纣尚有，龙逢比干。这重元殿内，竟皆是易牙成疾。可你让我们怎么办？让我们这些受天子金册赐封、善事中原征收的藩国怎么办？南唐西蜀自有地头，可南楚南汉，还有我吴越12州居民，又当何以自处？我家先祖遗训，善事中原大国，势大，势大，这便是你们的大，无君无父的大，不忠不义的大。孔子著春秋，而乱臣贼子惧。这满殿的乱臣贼子，有谁敢站出来称一个大字？我要叩缺，要当面去问一问天子。我是大晋检校司空，我要面君。水秋公要阻我吗？
九郎君，九郎君，九郎君，不要阻我！你是谢过九郎君救命之恩，我与你同去。今日又闯下祸了。还有什么祸端能比京师着火更大？冯令公有令，命我领2位去见皇上，省得有人跟无头苍蝇似的横冲直撞。我也好奇，这好端端的京师，怎么变成了如今这副鸟样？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你们礼纲常道统。你们几个都是来跟朕玩的。臣等就是想问问陛下，何以要自暴自弃，弃天下臣民如敝履？小子，你以为这天下还是几十年前那个大唐吗？那个大唐早就亡了。朕来告诉你，什么是天子。天子，兵强马壮者为之。谁手里面拿着刀，谁就能做天子；谁身上披着甲胄，谁就能为天子。你披着甲胄，你也能做天子。嗯。拿着。拿着。哦。你披着甲胄，你挎着刀，你就是天子。哎，天子在上，受小人一拜。这就是现在的天下。起来，这便是如今的世道，哪还有什么是非对错？不需要。你若良善，你便该死。
官家已然不讲理了，但我们还是要讲的。最后给天子行个礼吧。魏国斥候已经出现在汴河之畔，大军压城，城外的流民都在朝城里涌进来。宣阳门监门上了闸子，请关城门。数万黎庶嗷嗷待哺，将他们关在城外，放任贼兵去残杀吗？这是打仗，兵者国之大事，死生之地，岂容得妇人之仁？相公，带老夫去宣阳门处看看，名高，不肯为妇人之仁，看看这城门要做残民之贼吗？当官不当官？城坚可视，民心亦不可弃。吾等世受国恩，当以死相守。天快黑了，若是不关城门，城外的人心存念想，只会越聚越多。现在不关，再拖上2个时辰，只怕到时候想关都关不上。你把刀子亮出来，城门就关上了，你敢吗？眼下最要紧的是这许多流民一下涌进城内，需开封府一并治理。可这开封府里还有做衙理事的人啊。下官见过薛公。你认识我？下官不认得薛公，只是昨日中书下了闸子，以薛公为开封府判官。如今城中大乱，蜀中左吏差役都早早各自逃回家去。这个时候能来到此处，却又身着公服，那肯定是薛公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身居何职？下官吕应，幽州安次人。现任李曹点检文字，梳理政变，整治词讼。这开封府中还有其他人当值吗？回禀薛公，天清帝现在急，覆巢之下无完卵，谁人能不惧？谁人能不牺牲？谁人无家小老幼？就是说没有了，只有你一个。吕参军可有表字？蒙薛公垂询，下官表字余庆。余庆。余庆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。好名字呀！可惜生在了这么个岁月里。余庆，自此刻起，
你暂设开封府陆氏参军事。下官年资浅薄，恐……官是用来做事的，不做事便不为官。如今的开封府，自本官之下，以你的年资最长。是，下官谢过学公。大郎，人太多了，这样下去不成啊！兵乱一起，除了京城，他们还能去哪儿？这些都是基辅之民，现在汴梁便是他们的家。可是大战在即，谁知道这些人里有多少叶下军和契丹人的探子？必是不会少。张太尉又不是第一天当将军。那既然如此，那干净。即便如此，那又如何？天底下乱成这样，是他们的过错吗？与其在此物色游移，还不如想想有什么力所能及的事情可以做，安置流民也好，抵御贼兵也罢。汴梁的秦军侍卫，这吃了这基辅百姓许多年的粮税供养，总得做点正经的事情，才对得起自家的良心吧。你这郎君，一张嘴说的倒是好不轻松。眼下的局面，天子和相公们都没法子，咱们这些大字不识几个的大头兵，又能记得了什么事情？行了，莫要与他争辩。通知兄弟们上马。去哪儿？下寨。守护城。大郎，你是守城必先下寨，此乃军中常法。城外没有应援之军，城内看运兵力不过数千，而张太尉至少2万兵马，兵力悬殊。正等到大军围城之时，这10几里长的城墙，纵使几千人都站上来，他也是顶不住。叶下兵骑兵多，契丹人又是骑射渔猎之族，我猜他们根本用不着强攻，骑着马围着城墙跑上几圈，就能把我们活活累死。大郎，你的意思我明白，只是咱们只有一个指挥，撑死了也不过才200多人。整个叶下大军到了，咱们连半个时辰都撑不下去，又如何能做到凌晨下寨呀？打不赢是咱们没本事，不敢打。有人会笑话咱们没懒子。大郎，是战是降，朝廷与相公们都尚未定论，咱们也不知急于这一时。大郎，就冲你刚刚这句话，我这就去中书门下，去请冯令公的手札。兵贵神速，不等他了。传将令，全军上马。诺。灵公，犬子莽撞孟浪，自作主张，皆因末将平日未能严加管教之故，请令公治罪。令公，贼众我寡，若不能出城下寨，内外呼应，成犄角之势，则京城不如不守。起来吧。谢令公。守城之要，在内有足食之粮，于外有可援之兵。如今京师的局面，哪里来的足食之粮？
又何曾有可援之军呢？城中的公卿将相，谁家没有个300-500担粮草？带着兵一家家的抄过去，10余万担粮草总是能够凑得出来的。如今城中大约有17000-8000户人家，以一户每日耗粮10斤计，每日总共不过2000担。若再省着点用，足够支应2个月了。那2个月之后呢？太原令公可否愿意率众星夜南来，2个月之内解我京师之围呢？不能，不用2个月，1个月也不用。10日能守住吗？说实话。京师兵马，算上侍卫亲军和宽衣控河，不过也就5-6千，但真正能够上阵杀敌的，恐怕连半数都不到。正是如此，这些兵若是守在城墙上，还能勉强得用；如若城外野战，转眼之间便会跑散了。守在城墙上，能用？能用。军贵，依你之见，守城10日，需用多少兵？那要看杜令公给张太尉多少兵，也要看契丹到底派了多少弓杖兵。但更重要的是，他们带来了多少粮草。他们能在城外找到多少人，便能有多少粮秣。这是御街勾当的清闸。禁卫清军前日平乱，当街杀了26名军士，皆为奉国军所属。最高的是一个小使臣，要寻得苦主，发丧烧埋。库府钱粮还有多少？锁头被砸了，下官查验过了，1文钱，1匹绢皆无。禄米便更不必说了。正是，人心惶然，这个时候，谁还会顾得及朝廷的法度？朝廷法度既不得势，手里没有钱粮，便没有人肯出来做事。如此时局，原也无可奈何。即便是天塌下来，事情还是要做的。请薛公吩咐。这第一件事，便是借钱。快些，再快些！大郎，这200军卒守场，只怕明日午时张太尉的兵到了，咱们连半个时辰都撑不过去。哎，会有援兵吗？叫儿郎们打起精神来，天下英雄可都看着咱们呢。我们现在是张太尉喉咙里的1根刺，要叫他领教领教咱们汴梁侍卫亲军的胆色。城外副城下寨。是，人不多，该是不到1000人。带兵的将校是谁？副城外200-300步有真骑车后，小人等未敢近前。这汴梁城里还有敢带兵抵抗的汉子，不是说那罪人前几日要引火自焚吗？听说冯令公回朝了，也不知道是真是假。他回了京最好。弟兄们应该少费些气力，由他主持大局，这
京城便可传檄而定。令公，北朝大军驾抵邺都，我家太尉奉了君命，提兵南下京师，问罪于南朝君臣。当此鼎革之际，令公为当朝首相，自当明晓时事，使罪人重贵，自去帝号，戴罪南衙，迎太尉大军入汴，以安黎庶。拿来吧。拿来？拿来什么？制文、诏令，你有吗？在下虽无制文诏令，但所言所述，句句皆是实情啊，令公。即使没有，插出去送开封府，以行骗论罪。不，来人！令公，令公，令公三思啊，令公！令公，文肃，下官在。你一到唐察，宣召京师3品以上文武公卿，外藩使臣，2个时辰后检衔讲武殿议事。下官领命。契丹大国代甲何止100万，杜令公之腋下亦有20万貔貅猛士，一举而下汴梁，不过反掌监视。大使与司空凭吴越王之命北来，想必自有官封权宜之计。如今天清在即，10加10余载气数已尽，吴越诸军当知大事。张太尉如今提大兵10万，兵临京师，破城之日，恐无完卵。尊驾来此，是想要我吴越弃朝廷而奉契丹？北朝大军乃不世出的圣人，岂是诸位想见就能见的？若无重臣引荐，大使与司空，怕是连大军之兵帐都进不得。使君，开封府有人来拜。吴越一向公事朝廷，勤修贡事。使君与司空此来，所带银卷珠玉，想必不在少数。纵使当下社稷崩乱，局势败坏，主公要替吴越改视他人，怕一时也难于计议。腋下的杜令公，未见得有天子气。契丹主雄踞北方，成为豪盛，可能否入主中原，亦未可知。张太尉昏聩贪比，一匹夫耳，更不堪论。主公所携礼敬，怕是一时送不出去了。既然如此，何不多少将携出来，以安抚京师黎庶？既然仓促寻不得中国之君，善事中国之民，也是正理呀。哪里来的无赖，竟敢如此无礼！哎，尊驾莫生气，莫生气。杜令公和契丹主，皆不足以臣之。那依君所见，当今圣主何在？司空何出此言？当今天子自驾坐在资德殿内，未尝有退却外善之志，天下何来他人圣主？你想借多少？多少全凭司空心意。京师10万黎庶，嗷嗷待哺。豪富之家虽属100万，亦不为多；贫寒小户虽捐地至县，亦不为少。既如此，你帮我做一件事，我就做主借贷10万银券于开封府，只是需立下字据，以抵扣贡事，如何？你能做得主吗？我乃开封府判官，此等小事，如何做不得主？司空大手笔啊！张太尉一片全权之意，却当成了耳旁风。10万银券，宁可扔进水里，也不肯拿出来劳军。我方才让你帮我做件事，便是将这个偷了我茶杯的毛贼缉拿归府，以律治罪。休要污蔑我！
谁偷你茶杯？人赃俱获啊！还请司空命贵府绑了此人，我拖他回去。来人！是不是戒多了呀？戒都戒了，多少还重要吗？那是不该戒啊。何为该戒，何为不该戒？也不知道这个人是不是个骗子，空口白牙一顿说。哼！银卷，我们直接送到开封府。犯人他自家押着，这又如何骗得了人呢？我还是觉得此事有些荒唐。刚才你戒的时候倒是挺爽快啊。此事做的的确是荒唐，但做都做了，现在又开始反复犹豫，就更荒唐了。我就是觉得那个人说的话极有道理。且不论六哥和国忠是否还要继续尊奉眼下这个朝廷，在京师之内，这数十万百姓却是无辜被难，能尽力救得些，总好过作弊上官。有些事，官家不管了，终须得有人来管。使君、司空，中书遣人传说，冯令公召集朝廷3品以上文武公卿于1个时辰之后，简贤讲武殿议事，外藩使臣也在其列。老令公，天子已然自弃天下，杜令公效先帝当年故事，引北朝大军南下，其事不可当也。小冯相公，下官敢问，何为效先帝当年故事？先帝弃了幽蓟，杜令公难不成要弃了两河？内汉又何必如此装糊涂？契丹大军已然到了腋下，河北之地尽归北朝所有，又何来一个弃字？腋下降了，晋阳却未降。杜令公效仿先帝，刘令公却断不肯为二臣。河东100万之兵，是与契丹一决生死。说的倒是好听。刘令公拥兵晋阳，河北沦陷已有数月，如何不见河东军出兵御敌？你却又是何人？官居何职？公卿讲武殿议事，也有你插嘴的份吗？下官乃河东班悍马步军恐怖官郭荣。下官代刘令公陈情于京师诸公。杜重威叛国，张彦则逞嗣，契丹大举南来，当道诸公却不知安民御敌，却还想着向卖国的奸贼称臣屈膝，这岂不可笑？原来如此，连刘知远都动了心了。却不知刘令公何日提兵来京师辅政呢？小冯相公的意思，是欲使刘令公像杜令公那般，弃了河东百姓黎庶，将12州国土拱手让与契丹，再率兵南来京师，以兴鼎革。河北是前线，河东难道就不是前线？河东不能弃，那是朝廷最后的指望。召你们来本不是议论这个的。张彦泽的兵近在咫尺之间，你们谁若是欲降，稍时自可出城去降。眼下是有一桩急务要着落在你们身上，却不知老令公所言急务究竟是何事？粮食、兵。天子将兵都打完，转过头却又雄武要燕氏。是啊，君贵，禀令公，
朝廷规制，在职以上，倚仗50，使相备之。各个节镇、诸军、诸司使各有牙兵亲教，巨额不等。悉数充裕营伍，能够得到5000兵力。至于粮食方面，公卿、丞郎各家的司令，至少60-70担，多则300-500担。若悉数以充粮秣，至少可供给京师居民2月有余。主公，国难当头，正该戮力报效，以权终结。真的要动手吗？你说呢？大殿里，不是公卿，便是勋贵。平日里哪一个都惹不起。抛弃骨头不过5期10斤肉，扔在城外的贼军营中，尚不足贼众1顿军食。三国桥，我家无兵，自罢相之后，仪仗也都撤了，只有10束家丁、380担存粮，还有12000贯匹钱绢，都与了令公便是。冯令公，贵使，我朝与贵国本是敌国，于此危急存亡之时，老夫便不客气了。南唐使团上下500兵丁，便由侍卫亲军征用了。冯令公，彭令公，吴越使团卫队2个指挥，加上另外1个黄龙岛的水租营，共计612余人，愿意听从令公调遣，守卫京师。远道而来修贡士，没有那许多的粮秣，原本朝贺朝廷征旦的那20万匹钱绢，明日即可捐与令公，以充军事。贵使有心了，只是有一条，还恳请令公应允下官。你说，我吴越子弟乃是朝廷藩镇，守护京师，阵前奋死，当仁不让。只是倘若朝廷以外人视我，将我之诸将士分散编制，枉送性命，那下官也是不义的。吴越之兵只能守城，不能出城浪战。依你，吴越之境，当由下官亲率，所有将领就由下官于司空奉领，其余将士概不受令，不违军以钱为命。依你，还有吗？如此，下官谨奉令公君命。令公，如此我大唐，你们不行。自此时起，南唐使团上下，由你徐鼎臣一将，皆须听从号令，违令者诛。这许多人，最少还有2个时辰才能悉数入城。总数，怕不是有2万人上下。33800人，
你一直在数。到你方才说话为止，总共进去了将近33800人，还不算上之前进去的那几千人，和眼下这些未曾进城的，总人数，怕是有5万人上下。5万人？这城中哪有那许多地方能安顿这多出来的5万人呢？是啊。子平，下官在。开封府如何？向吴越使团带了笔款子，8、9品的书吏、巡城的院子，还有应役的衙前，募了100、10个人回来，勉强能用事了。赵红英，末将在。城防修缮的如何？禀令公，已严令儿郎们尽心勘察城防，有毁坏破缺处即刻修缮，详细分兵协同，均已部署。以赵红英节制京师防务，城内诸军悉从其调遣。诺。调元福在。从各府各节镇收编的仪仗、牙兵、家丁总计4、5千人，除却吴越之兵，一体由你提调整编，才太老弱，遴选青壮敢战者3000，以为城中后备。诺。京师城内，军资粮秣、口粮配给、医药伤患、买卖公平、居所安定，皆由开封府统辖。自即刻起，桑国桥复任开封尹，子平为判官。京师秩序，老夫便托付给2位了。回禀令公，自昨日午时起，宣阳门方向入城的逃难黎庶已近4万，陆续入城者尚不知凡几。这些人的饮食生计姑且不论，如何安置却是件大事。如今，马前街和周围的几条街道都堵死了，京城里可以安置流民的处所，连1/10怕是都容不下的。薛公，不知这些流民当中，老弱妇孺几何？青壮丁口又有几何？青壮约40%有多。令公，如今之计，可将这些流民青壮收拢编练，这些人上阵杀敌是不成的。然则修筑墙垒、输送给养、烧制饭食，皆是可用之劳役。此事便交于你去办。只要能安定流民，不使绅士生杀予夺，皆由得你。下官领命。只是下官恳请令公给下官拨一支兵，不必多，只需维持秩序便可。吴越的兵暂不上城墙，随你办差。谢令公。青壮如此，老幼妇孺如何安顿呢？问他。薛公关心，京城之内必有安顿之处。不能安其家，何以安其心？诸位，张彦泽即将攻城，准备开战吧，给这个天下最后留一份体面。诺。来，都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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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听好了，我乃开封府判官薛公僚属，凡是困了、饿了，想有个安生的地方歇歇，想吃一口热饭、喝一口热汤的，都跟着我走，就在明德门前集合，千万不要踩踏伤人。去。田家郎君在呢，带一队人马跟我走。好，这你就带着左队
随着司空，务必要护住他的安全。果断交跑！吃饭的喝汤的，你跟我走，来，起来！杨光义、刘庆义、刘廷照、刘守忠、王正忠、王审琦、李继勋、韩崇晕，大将听令。末将在。你们8个人，8个指挥，每个指挥再补进1个队，即刻出城，与大狼合兵一处，攻守进退，截停大狼提调。末将领命。天子有诏，尔等皆是基辅良将，因离兵祸，不得已而弃家避难。进入京师，便是京师之民，自当遵从法度。今社稷大难，朕与尔等可共甘苦，可通患难。朕之无虞，即尔等之无虞；朕之犯时，即尔等之犯时；朕之敌臣，亦尔等之敌臣。今可择轻重，以为军前之意。老弱妇孺等辈，皆可入居皇城之内，勿使有积累之忧，勿使有霜寒之苦。朕之至意，尔等当尽体之。都听明白了吗？都听好了，自即刻起，女子、老人、童子，皆可入住皇城。饭食、汤水、居所，皆由官家遣专人安顿。身长4尺之余，须发未白之男子，不得入住皇城，须听从开封府衙役号令，编户造册，以为军役，驻守京师。你们是想好了？既然入了京师，京师的安危，便是尔等的安危。京师存，尔等存；京师亡，尔等亦亡。天子说：如父母妻子，吾养之。